你要不要笑一个啊？你要不要笑？你换一个姿势嘛。到底是拍好了没啊？你不是说要来工作吗？怎么又变来老街拍照啦？反正我就想要留下一些老街的回忆嘛。看一下这个老街，请问那是有长脚吗？它不会跑掉啊！你要是想的话，你就回来看就好了啊。哎，因为你就是老街的一部分，拍你就是拍老街嘛。你看我刚刚拍的，还不错吧？ 大哥，你的审美观是不是有点问题啊？那不然，要不然再拍嘛，再拍。为什么一直要拍我？要拍就一起拍啊！好，现在要拍啦！你们两个笑开一点啊，又不是仇人，你干嘛凹肚肚？来，笑一个，一二三。你一个人在这里干嘛？是不是在偷偷做坏事？ 你现在找我干嘛？那你不是要搬走了，所以我就下来看看你。蛮奇怪的哈，我们可以这么心平气和的在这里聊天，而且想不到会跟你一起振兴老街、改造老街。 然后你还是改造老街的主委，真的是意想不到。不过很谢谢你，我相信你那么聪明，一定可以让老街恢复以前的热闹，而且会比以前更好。虽然我是执行长，但很多事情其实不是我说了算。如果事情到最后， 发生了一些变化，我算了，没事。哎，你真奇怪，讲话干嘛那么客气啊？一点都不像以前那个自大的张礼谦。不像张礼谦的像谁？阿牛。真的是哪壶不开提哪壶，跟你聊天真的不能聊太多句，讨人厌的个性一辈子都不会改变。 你干嘛？你上次说没有经过你同意就亲，你会怎么样？你不要乱来哦！如果你乱亲我的话，我会。 擦掉你双眼哦！我还会打爆你鼻梁哦！我会用胶水把你嘴巴粘起来。你就这么讨厌我？今天整个晚上都是你们在谢谢我，但其实是我才谢谢你们。 谢谢少爸少妈，告诉我家应该是什么样子。谢谢林萧村，告诉我原来曾经有一个叫阿牛的人在这里过得这么快乐。谢谢你让我知道，能够喜欢一个人是这么幸福的事。 我只有说。 你亲我的时候要我同意，但是我没有说我亲你的时候要你答应。
光出你。